前七名的逻辑其实跟格式化很像，所以基本上你可以把格式化拿来改就好。差别在哪里呢？差别是 call 到 F 栏的哪一列，所以我们基本上找到那个资料之后要再把它搬过来，这个时候的话会牵涉到什么？你要搬到 F 栏的第几列的意思，第几列的意思了。基本上预设一定会先从第二列开始，第三、第四、第五一直往下。所以你可以怎么做比较简单呢？一，你可以直接拿那个刚刚的格式化这个程式拿来改。其实有些地方是雷同的，那要改哪些地方呢？把这个格式化拿过来，这边把它改成叫前七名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前七名 ，OK， 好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因为我需要 call 到它的从第二列开始一直往下，所以这里我是建议可以直接先增加一个 k 的变数，这个 k 等于2。那这个所谓的 k 的名称是自己定义出来的，也就是这个是一个变数哦。变数意思说它可以改变的，你叫 k 叫 a 叫 b 叫 c 都可以啦，我习惯用 k 哈。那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如果找到它是小于等于7的话，一样把 a 栏做什么？a 栏我们刚刚是改颜色，可是我现在不是改颜色哦，我是希望把找到的东西帮我搬过去，找到对不对？搬到这边来，所以搬移啊，其实就复制。把资料怎么复制呢？就是后面的资料写到前面去的意思啦。所以特别重要，我这边就是再把它改一下，这个地方关键点在这里。我做什么呢？我把写到哪里先写到哪里，写到这里，那就写到哪里先写在前面，哪一列第 K 列。逗点 F 栏我写到后面啊，从哪边呢？从我找到的就是 A 栏的资料 ，A 栏就 sales 那个 I 列的 A 栏的资料帮我找到的那个资料，找到之后帮我 call 到这边来，意思就是说这个东西 call 到前面有点像是这个资料帮我 call 到这边来啊，就是这样的写法在 VBA 里面的写法是这样子。但是 k 的数字记得要把它加一 ，k 等于 k 加一。那加一是后面加完，因为它现在是第二列嘛加了一之后变3，它才会一直往下。不然如果你没有 k 加一，它永远都贴在第二列，那就会发生错误。所以这两行跟这一行大概改一下就 OK 了啊。其他我们来看一下，前七名按执行，列出来了，大概是这样因为时间我想说先把它讲完，这样比较可以翻啊。剩下的部分的话，云端上都有答案，请各位参考一下细节。那今天的部分呢，就把乐透彩这一题先讲完。那一样呢，在 Portal 上面有开一个作业区，那请各位今天的部分呢，把它先试着做完了啊。当然你不用现在马上交，你可以整理过了，因为我发现有同学很快已经做完了，有些同学可能动作稍微慢一点点，那也没有关系。你今天，做不完，你也许最慢，也许在我们下个礼拜之前，反正你上课前交都可以。尽量回去一定要还要动手，因为像我们这种课程千万记得了，熟练跟细心绝对是必要的。如果你要拿到及格分数，你要拿到好分数，其实就是动手，回去一定要复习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先到这里。